花开花谢该有定时，月圆月圆因果相随，新佛典的故事行李十六道。在我们的佛祖又在住世的时候，也就是说佛祖呢还在这个人世间一个讲经说法，一个度众生的事。有一天佛祖呢在讲到这个因果经，人跟人之间所谓因就果，所以当佛祖在讲到这个因果经的时候，他的弟子做人家手一个法门，世尊，若听你安尼一个讲，一切如是因，如是果，因缘呐是生息的时阵，迄、那个果报就会现前。也毋过世尊，敢讲这果报袂当改变嘛？是。果报会当改变，但是你还是得爱去行，得爱勇敢去面对。所以，假使经过千万劫，所作业不忘。今日，你这个问题问得真好，我来跟你讲到一个过去真久以前的代志。一切拢有因果，但是要安怎消因果？这个地主伊所问的，就是讲，虽然是讲过去唔知影种下了恶因，啊，但是敢真是袂当改变嘛？佛陀大概就难讲了这个故事。在真久以前，有一户人家，总阿公带了17个人，规家口啊，拢真信仰着观世音菩萨，所以啊，因大家人，不管是父母兄弟姊妹之间，逐工都拢向着观世音菩萨一个点香。拜佛，有一天啊，暗时的时阵，这户人家已经拢在困了。就在这个困梦当中，其中有一个，伊去梦见着观世音菩萨来给伊托梦。
在这个梦境当中，观世音菩萨向着其中一个一个讲：“你爱切记，在明日的黑暗时，有土匪盗贼会来恁家抢劫，尤其是你，你得爱放宽心。”去行这个胳膊，因为恁全家口外人拢真虔诚，所以其他十六个人拢总无代志。盗贼若是来的时阵，恐惊只有你有代志，因为这个盗贼叫做王老二。这个王老二，伊顶世人。是一个特性，你曾经用着你的刀，来把自己刣了十六刀。迄个时阵，这个王老二，伊是出世在即生的是一只鸡，你呢为着要食一只鸡，把伊破肠破肚，斩脚剁手，剁着伊身躯的每一块肉。当你落鼎的时阵，这只鸡多好，互你斩了十六刀。这只鸡因为今生伊投胎来做人，虽然是身为一个强盗，所以这一切拢是业力所感。今仔日来到这个所在，等着你，一定会要向你讨这十六刀。你必须要行伊这十六刀的刀步，所以你一定爱切记哦。最后。这个观世音菩萨，佮个这个人在梦境当中，伫要走进前，佮佮讲了一句话，也因为你天生对我的恭敬，可能会当有办法来化解着这样的代志，但是。来看你的智慧，要如何化解咯？切记，你一定要行伊十六道的道步。这个看啊，十六个人就安尼先来醒起来。这个梦起的，这个梦的人，伊梦起，伊醒起来了后，非常的着惊。也毋过，伊心嘛真定静，因为有一个拜佛，有一个拜观世音菩萨的关系，所以伊心肝就安尼想：既然观世音菩萨来甲托梦，已经都安尼甲伊讲了，伊必须要行这顶世人。斩迄只鸡，而这个刀把宝，那这十六刀，伊谨记在心。到了迄一暝，天已经要暗的时阵，这个人甲因规家口啊人拢召一碗来。这个人就甲因规家口的人安尼一个交代。昨暝，我在梦境当中，梦见着观世音菩萨来给我指示，伊讲，咱将来阴暗一定会发生盗贼。观世音菩萨讲，恁大家人拢一定会平安无代志，所以当阴暗那是灯火已经熄的时阵。你大家人爱避在家己的房间，
无论发生任何代志，千万拢唔通出来，听到无？这几个口的人拢感觉真奇怪，后来想讲，因为厝内面有一尊观世音菩萨，真灵感，一定会甲因保庇，所以当这个人安尼甲因交代讲，阴暗有盗贼要来，叫大家拢唔通出来，门得爱关要好些，就做安尼先，大家人真担忧，就转去房间了，到了去一暝。天暗的时阵，这个人伊家己煮了一道的真澎湃的饭菜。饭菜煮好食了后，伊就甲放伫这个大厅，而这个饭桌顶，就坐伫遐一个等待，果然。到了三更弥补的时阵，来了一尊的土匪。其中有一个较欢喜百面的土匪，伊就惊向前，向着这个人一个讲：“恁这户人家看起来人袂少，啊，无厝遮大间。”啊是安怎样？大家拢走去眯起来，啊，干那你一个人坐伫这个饭桌顶，哦，啊，佮煮了一道这样澎湃的菜肴，莫非你知影我要来？准备请元芳？是啊，老王诶，我知影你要来，所以才煮了这道饭菜，伫遮来等你啊，好。你哪知我老王的？因为做土匪的人，就敢那像像咱这么做贼的人，绝对袂使予人知影讲伊家己的身份，也就是讲伊的名字。晓得身份甲名字，若是去用报官府，当然得爱用掠去抬头。这个煮了这道饭菜的主人，伊阁进一步甲伊讲：“老王诶，无要紧啦，你免烦恼，先食一点仔饭菜吧，啉一杯仔酒。我知你阴暗要来，所以专工才为你传诶。啊，食饱了后，我才行你这步啦。我知阴暗，你是要来甲我讨笑诶，嗯？”我要跟你讨笑，我要来抢钱呢。这个土匪啊，是讲啊，这个人都煮了这道的饭菜要请伊啊，啊，非得做土匪也是什么拢唔惊啦。就算讲，互这两仔讲伊叫做老王诶，嘛不要紧啊，啊食就食嘛。所以，这个老王诶，就将着迄个酒安尼一罐一罐甲载了了。食完了后，这个人就向老王诶一个讲：“老王诶，我伫遮等你真久咯。”我知你阴暗要来找我讨笑，哎、欸，你是算命咪？要不你哪知影我要来找你？安尼啦，你有看到无？我大厅这观世音菩萨，我逐天拢一礼拜观世音菩萨，早暗在梦境当中，菩萨慈悲来给我托梦，伊甲我讲你今仔日会来。因为我顶世人曾经给你抬了16刀，哈！我给你抬16刀，是你免着惊。所以这世人，你是要来跟我讨刀肉不？
就算讲阮规家口啊人拢徛伫这个所在，互你看到，你也敢来抬我。所以，我知影讲，既然敢若是安尼生，我就勇敢面对，互你抬我这十六刀。所以你吃好吧，我呢绝对袂反抗，睡在你。你观世音菩萨，伊个是安怎讲？为什么你敢欠我十六刀？观世音菩萨甲我讲，顶世人你是出世一只鸡，我是一个胎鸡啦。为着要食你辛苦的肉，甲你剥皮，甲你破断，甲你剁脚斩手，甲你这只鸡剁了十六块的肉，所以。一世人我都爱恨你，但是我感觉我对你过去所做一切非常的抱歉，我也非常的忏悔，所以我不想要冤冤相报，才故意先煮了一道真澎湃的饭菜来请你。等你吃饱的时阵，我就行你这十六道，你这里安心吧。这个老王诶，听着这个主人安尼一个讲，哇，伊感觉讲，那安尼这观世音菩萨真正是不可思议，竟然知影讲阴暗也来这个所在，啊，因为伊顶世人曾经做一只鸡，和这个人给剁十六刀，所以无形当中，伊个为这要来抢劫，但是。这个老王的伊嘛真有智慧，好吧，你应该拿安尼先，我现在去抬你十六刀。啊，不过我若是甲你抬十六刀，有死无死我唔知啦。啊，后世人咱若是搁阴面相赌，啊，你唔是赶快过来抬我？到迄个时阵，毋是抬来阁抬去，即冤冤相报。我想安尼无解好啊。这个老王诶，跟着这个主人，两个就坐伫这个饭桌顶。伫遐，你看我，我看你。大概过了一刻钟，一个老王的土匪呢，就拿起着伊的大刀，然后拿伊的刀柄，向着这个主人，在伊的脚趾边，给伊划了十六刀。那我已经给你抬十六刀啊，这算作是你恨我，好了，啊我呢？给你抬十六刀，你算恨我。咱互相以后都无相欠，也希望讲咱啊，唔通搁再安尼抬过来抬过去。过去我出世做一只鸡，迄时我在铁生道被你所抬，也你因为要食我的肉，甲我抬了十六刀。若要认真讲，这十六刀，若要一刀一刀恨，恐惊你嘛无性命。也既然领导的观世音菩萨是这样的显化来给你托梦，那我现在用刀子在你的脚趾片已经划了十六刀，这样算是我们互相无相欠了。老王的，你真的很有智慧的。老王的，假如你若是无气嫌，咱是不是会当结拜做一兄弟呀？哦，和你结拜做兄弟，咦，安尼冤家变亲家，哎，嘛袂歹呢。是啊，所以从今以后，我绝对不杀生，绝对要入手不杀生咯。佛祖讲完这个故事了，所有弟子
拢非常的欢喜，欢喜充满。所以，诸位，一切如是因，如是果。因缘果报是一点啊都走未去，借着这个故事，也予恁大家人明了，千万唔通种下恶因。一个人一生当中，那时常有刀肉报，这也就是怪讲你过去杀生想过济。所以啊，刀行善，刀报施，心存善念，一善会当破旧债。希望恁大家人谨记在心。Yeah.